来是伫一个停车场，有一个小姐开车门的时阵，惊这个车门会去扣到停伫隔壁的特斯拉，都用手部把这个车门边给保护掉咧。想袂到这个特斯拉向驶去行，怎夹到这个小姐的手部，搁向前拖。这个小姐是疼甲呢，会爱甲袂爱。但是这到底是食着食唔着，恐惊是正歹背回。查某人疼甲哀叫，详细一看，伊的手掌互夹伫一台特斯拉甲车门的中央。停车场内，这个查某人开车门的时，用手掌划车门边，就是要避免车门去卡到隔壁的特斯拉。想袂到这台特斯拉煞向前开，这个查某人的手就互夹伫中央。不少人开车门怕刮到隔壁的车子，手就会像这样子把车门边给护住。但是有一些地下停车场位置比较窄，这个动作就有可能会酿成意外。20几秒的影片，互传起的社群平台引起网友讨论，讲这到底是啥会唔对？觉得可能还是白色车要注意一下吧，因为毕竟旁边是还有人在进出。这种民事的事情到底要找谁？然后这个也不是在公共场合，照理来说警察也不会来管。地下室可能是属于一个私人空间，可能是走民事，但是如果有发生一些刑事的伤害啊等等的，还是会有刑事的过失伤害的问题。白色的轿车的这个司机有可能会有一个疏忽，造成他人受伤。律师表示，若是白色轿车的驾驶有过失，可能就会构成过失伤害罪，会处1年以下有期徒刑，拘役也是10万以下的罚金。不过两台拢是特斯拉，嘛互网友吐大开讲，两台拢是宝，那就爱互相为难咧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